繼教協在10號宣布解散之後，有消息指民陣今個星期五將會開會討論是否會解散。自今年3月起，民主黨、街工、民協、公民黨等至少10個政黨或者政團已經相繼跳船退出民陣。看來創立了19年的民陣已經是強弩之末，但這個組織亂港多年，涉嫌違法的事件至少有4宗罪，這些都可以一筆勾銷嗎？2002年成立的民陣，今年早前被揭發十幾年來都沒有根據社團條例註冊。民陣召集人陳浩煥曾經狡辯民陣是聯盟而非組織，是否需要註冊留待法庭爭拗，間接承認民陣並未註冊。民陣自2006年至今至少舉辦或者發起64場遊行集會，其中2019年反對修訂逃犯條例，一年內舉行了16次遊行和集會。民陣多年來持續運作，明顯有違反社團條例嫌疑，若果一旦罪成，民陣負責人最高可以被監禁3個月。民陣每年舉辦大型遊行，大量參與的團體都會設立街站籌款，並且會將籌款所得的一成上繳民陣。有指民陣多年來累積分得款項超過500萬，由於民陣並未註冊並沒有銀行戶口，有指民陣過去收取的款項主要寄存在核心團體，包括已退出的街工等銀行的戶口中，但相關的團體一直未有回應這500萬究竟去了哪裡，至今去向不明。當中有沒有涉嫌洗黑錢？民陣是否應該要交代呢？前年反修例風波，民陣向61間外國駐港總領事館及歐盟駐港澳辦事處發信，呼籲要求港府承諾保障居港國民的安全，並對香港發出旅遊警示，公然在國際上唱衰香港。2020年12月，民陣聯同支聯會等去信聯合國人權事務高級專員，要求就多宗酷刑指控作出調查及監察中國和香港人權狀況。此外，新加坡媒體聯合早報今年3月引述消息踢爆，香港執法部門已經就民陣的資金流向及是否曾經獲得美國國家民主基金會資助展開調查。一旦證實有境外勢力資金，民陣或者違反了港區國安法，可以被取締。口講和理非的民陣，多年來他一直涉扮演香港示威活動的大台和搞手。反修例風波期間，多場遊行示威都是由民陣組織，往往在遊行尾聲演變為暴力事件，包括暴力衝擊立法會大樓、縱火、打砸搶燒店鋪和港鐵設施，甚至有暴徒在2020年7月1日在維園遊行時用刀刺傷警員，當日更發生首宗國安法罪案唐英傑插港獨旗撞傷警員事件。在這些暴力違法行為背後，民陣絕對難辭其咎。民陣多年來惡行累累，作為一個並未註冊的組織，聽日若果真係自行宣布死期，亦都係咎由自取，自己冚期。但佢亂港多年，涉嫌違法嘅事實絕唔能夠放過，相關嘅執法部門一定要繼續跟進調查。